蜂巢音乐为生活点播，我是今天陪伴你的 DJ 杨锦聪。大家好，我叫杨锦聪，外号叫杨聪。我是蜂巢唱片的创办人。很多人啊都很好奇的会问我说：“哎，你怎么开始做这个音乐啊？是什么原因让你开始做音乐？”老实说，这个是人生的一个很大的意外，会开唱片公司。然后我都很跟大家分享说，很多的机缘都是跟小时候生活有关系。那小时候我是生长在乡下的农家，然后那个时候啊，家里面就是因为辛苦嘛，所以我们有四个兄弟，我们都要帮忙做家事。那我分配到做的家事就是去放牛，然后刚好我哥哥有一把那个塑胶笛子，他不要了，那我给他要过来了，然后我就一边去放牛，然后一边去学这把笛子。在没有人教我的情况下，我可以把它吹出声音，慢慢吹出声音之后，国小我们学的歌曲，像那时候唱的是妹妹背着洋娃娃，我就一个音把它吹出来，滴滴滴滴滴滴滴，哇，我就越吹然后越开心。这样就过了大概两三年时间，国小那些课本的曲子我大概都会吹了。然后呢，后来就是因为我们来了一个校长，他非常喜欢音乐，然后他就每次教到我们这班的课程，他都当音乐老师。那每次他教一首歌，他都会叫说：“杨聪，你上来示范。”然后我就哇很开心的把那首歌唱完，我很投入。然后我唱完，我自己唱得很开心。结果我唱完的时候，我们校长还有同学大家都很热烈的掌声。然后我就发现，原来音乐不只带给我自己开心，也带给好多好多人喜欢这样子。那国中、高中这六年时间，我都加入了管乐社。那在高二的时候，我甚至开始有人生第一个梦想，我想当音乐家。可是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我的比我优秀的学长，他报名了我们这边最有名的一个音乐系，就没有考上。然后我就不敢做那个梦，就跟一般的高中生一样填理工组，然后很荣幸的考上了交大运输工程与管理系。那大学书读的真的不好，曾经想要休学，可是发现在大学四年里面能够让我最开心的就是跟音乐在一起。我学吉他，我带合唱团，然后慢慢的我在我的日记本就写下了一句话，说我这辈子我知道我不可能成为音乐家，但是我要从事一辈子的音乐工作。接下来我想介绍一首我创作的曲子《放学回家的路上》。小时候啊，家里离学校大概有500公尺，那我记得我们常常都是打着赤脚，然后走着柏油路回家。然后那时候我记得我常常都会一边走没有很快的回家，还会一边捡石头啊、丢石头啦，或者踢踢脚下的东西，然后一边吹着口哨。所以这首曲子是写童年在小学那一段欢乐的时光。
1988年我创立的蜂巢，那就像我前面跟大家讲，事实上我是想立志从做音乐的工作，那从来没有想到我有一天会当老板。那既然当老板，那就要好好的用心做音乐。老实说，前三年还做得蛮惨的，负债了大概5-600万，还好 有父母亲还有我兄弟，他们都挺着我，然后度过那个难关。那随着蜂巢做一年又一年的音乐，从佛教音乐、健康养生，其实蜂巢做得很稳定。那我可是我心里中一直有一个很大的，就是一个很想要去表达的，就是我自己也是可以创作音乐的。所以刚好在好像是91年还92年，我们开始要 做一些心灵音乐，那我就尝试的写着曲子。我还记得那个场景，说制作人是范仲佩，然后呢我是用那个12345这样来写那个我的旋律。那当我把那个谱写下来抄下来的时候，我记得我拿给范仲佩的时候，我手还发抖，因为我对自己实在没有信心。其他的音乐家他们都是专业的，而且他们写得非常好。然后我那时候拿给范仲佩的时候，我觉得他眼神看着我是一副哎，你也会作曲吗这样子。那我还记得那时候我跟他讲一句话，说这是我做的，你最好要用它。那这个部分最重要的就是我这样有点不是叫温柔的威胁了，就是说做老板，然后希望我的曲子能够备用。那他是制作人嘛，所以我就凹他说钱呢、预算在我手上，我说你最好要用哦。这首曲子就叫《素颜歌》，也是我人生的第一首处女作。那在做这首曲子其实起来的时候，我一点都没有信心，可是没有想到后来透过范仲佩编曲，那最后把它呈现的时候，那时候在公司开会，所有人都选这一首当主打曲，让我觉得好虚荣。后来这一张专辑《素颜歌》也卖得非常好，然后我收到好多好多听友还有包括粉丝都给我回馈说这首曲子对他们的影响还有感动有多大啊。其中我记得还有一个画面是有一个家庭，他每天在吃晚饭之后，他们都会听着素颜歌来作为他们的晚上的休息，全家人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好像生活很重要的陪伴一部分。那这首歌曲子其实上是讲我当初乡下我们人与人之间啊，其实非常有人情味。小时候我们一群小孩子从 这家玩到那一家，然后玩到天黑了就待在那一家的家里面吃晚饭，然后人跟人之间就会你吃饱没，你吃过饭没有，然后都会很亲切的问候。那种乡下人特有的人情味让我非常触动。那长大之后我们到城市工作，就发现说大家都太忙碌了，以至于说很少跟周边的朋友包括家人都好好的连结。所以当我那时候写素颜歌的时候，我心中其实是这首曲子写给自己，也写给周围的好朋友，为他们打气，希望他们不管工作再怎么忙碌，都有那个时间可以好好的来跟家人朋友好好连结。那份特有的人情才是我们这辈子最温暖的力量。做完素颜歌之后，我就变得很有信心。那在我蜂巢这30年岁月里面，我总共大概写了快30首曲子，其中有一首几乎是家喻户晓哦。然后啊，每一个人听了都跟我反映说他们多么喜欢，多么感动，甚至啊那个点播率是高到很吓人的。那这首曲子就叫《樱花雨》。大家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啊？你们喜欢吗？这是我自己觉得最得意也最满意的曲子。以后有空我也希望我能够再写出这么棒的曲子。别忘了关注蜂巢的微信公众号及微博粉丝专页，
获得最新的音乐消息，也欢迎留言跟我们互动哦。我是杨景聪，拜拜。